时间预留空间，这烟火滚烫人间，生生不灭，深情最难。一面是闲谈，一面是考验。挥之不去，白马少年，这青葱郁郁从前。苍茫时刻，人心最难。有人出列，有人出现。肩并肩向前走，正义使然。静等时间给出的答案，坚持勇敢，哪怕再难，念念不忘中的圆满。楚厅长，楚厅长，来，说说你们的发现。你先来，谢谢。我这里找到了购物网站上商家与 Simon 所使用账号的聊天记录，您看一下。这段聊天记录说明 ，Simon 找美院的高材生临摹过18幅作品，而这18幅作品的去处，至今下落不明。杨洋，这个女人叫陈新宇，是 Simon 的合法妻子，她现住马来西亚槟榔屿。她炫耀的这幅画是严迪18幅作品中其中的一幅《落日》，而上个月 ，Simon 寄了一封国际快递发往马来西亚槟榔屿，快递费是6430元，保价是120万元。收货人就是他的妻子陈新宇，所以我们分析 ，Simon 寄出的这幅画就是落日，而且是真迹，剩余的17幅画作大概率还在国内。根据你们的发现，至少可以做出这样一种推断：如果这幅在马来西亚发现的画作不是美院学生的仿品，而是真迹的话，那么就完全有另外一种可能性。严迪在 Simon 的教唆下签下了一副诡异的合同，然后他把自己婚内的18幅画作毫无条件地交给了 Simon， 保管并且收藏。而 Simon 呢，他找了枪手模仿了这18幅画，狸猫换太子，调包了。你们还记得吗？严迪在进行行为艺术创作的时候，烧掉了这18幅画作。然而被烧掉的这18幅画作很有可能是仿品，不是真迹。所以现在最重要的是，我们必须查清楚这幅画到底是仿品还是真迹。按理来说啊，这个时候咱们不应该私下聚会。但是我认为呢，不管什么时候，其实咱们想的都一样，精诚团结，一起发财。这一杯，我敬大家。来，谢谢李总，一起发财，一起发财，一起发财。坐。各位都是明白人，我替陈总说几句。大家都知道，这次竞标是能有一家公司胜出。有的人呢是来背水一战，
有的人是不想让别人赢得太痛快，故意来搅局的。啊，没关系啊，都理解，一个项目而已嘛。但是不管结果怎么样，陈总都很关心大家的未来。如果说我们启伦集团有幸中标的话，我们肯定会把后续的工程分包给各位，我们一起建设晨光广场，一起赚钱。什么都不说了，什么都不说了，来，一起敬李总，感谢启伦给机会啊！有李总这句话，我们心里就更踏实了，是吧？李总，我呢嘴笨不会说话，但是啊我能喝啊，一切都在酒里。来，在酒里，来，田总。李总的意思是，要我们一起围标，挤到上元的。这话是你说的。来，喝酒。什么事儿啊？啊，你姑妈身体好点吗？这几天一直在养着呢，好些了。我姑妈本来就有心脏病，都是被我表弟给气的。算了，不说了。哎，那你要不要请几天假回去照顾照顾她？没事儿，真的不用。那这样啊，反正林梦秋的案子已经告一段落，公安介入调查，我呢，暂时就不给你安排其他的案子，你就正常上下班，这样就有时间可以陪陪她。好人一生还。嘛呢？面壁思过啊？什么事儿啊？说。副厅长，您看一下，我今天在网上查到了那幅《落日》，今天在马来西亚拍卖，起拍价是90万纽币头，合人民币140多万，价格不低啊。对，而且我又找了艺术研究院专门给眼底写画论的田红利教授，他认定这幅《落日》是真迹。你回来啦？啊，哎，你怎么在这儿躺着呢？我姑父呢？姑父，姑父！哎呀，别叫了，他呀不到中午就抓耳挠腮的，待不住了，回店里去了，说有10几个订单还得做，做完了回来。我就跟他说你别回来了，我这要耽误你的生意，你得多心疼。没事，我能自己照顾了自己。你今天身体状态好点没有？好多了，你看我都能站起来，都坐在这儿了，对不对？这不是我挑事儿啊！我姑父怎么能这样呢？就那点猪脚，能比你的身体健康更重要啊！他踩你。等他回来我说他。你想吃点什么？我给你做。哎呀，别做了吧，你这下了班这么累了，要不然就叫点外卖吧，我也不太想吃。那哪行啊？外卖那么油，你本来身体就不舒服，你不能吃那么油的东西，必须我给你做。你说你想吃点什么？只要不是猪脚饭，其他的都行。我现在闻见猪脚饭的味儿我就想吐。我也是。那就给你做点清淡点的，西红柿鸡蛋打卤面。行，等着啊。看来这个陈启伦，真是喜欢在背后搞一些小动作呀。我觉得您要多加防范，要不要举报他们？现在没有证据，举报毫无意义。那就只能多加小心了。田总啊，您太焦虑了。我们是身正不怕影子歪，更何况在报价和资质方面，参与围标的企业对我们上元集团啊，根本形不成威胁，更不可能影响你我之间的战略合作。7个公司的投标书，刚才各位评委都看了吧？我是仔细的看过，有点意思。
有4家公司的标书很是一致，相差无几，那说明大家的工作都做得非常的仔细，难分高下呀。如果大家没什么异议的话，我们现在就开始投票表决吧。等一下，姚池同志，您有什么指示，请说。各位，我是纪委的姚池，我这儿有个情况要和大家通报一下。沈处长，这样，我先给大家看几张照片。李博士，照片上的人大家应该都认识，是上元集团的董事长尚永道和其他几位集团的领导，新世集团的田武生，京石集团的陆芳，聚晴集团的傅远，还有网域集团的柯林。纪委收到了匿名举报信，说这几家公司有围标和串标的嫌疑。当然了，商界的朋友们私下有交往，这很正常。我们也不能光凭几张照片就判定这几家公司进行了围标和串标。但是李博士也说了，这几家公司他们的标书非常的一致，至少增加了这种嫌疑。在这儿，我想提醒各位评委，现在全国上下反腐抓得都很紧，特别是在商业领域，要坚决刹住这种不正当竞争的歪风。所以，如果这个举报属实，按照规定，这几家公司都要被取消竞标资格。楚厅长，我这还有一个情况，自从严迪出事儿以后，网上现在关于他的话题度非常高，相比之前，大概已经上涨了24%。塞蒙租赁的仓库这几天没人进出，也没有任何动静。考虑到目前的情况，需不需要对仓库尽早进行搜查？光盯仓库没有用，要盯人。严迪跟我说，自从他出事以后，这个赛蒙就再也没有出现过，也联系不上了。这说明什么？他会不会想跑？你们别忘了，现在已经有一幅画被证实是真迹，出现在了马来西亚。这幅画是赛蒙寄出去的，所以赛蒙非常有可能铤而走险。就像严安阳刚才说的，如果严迪的手导致他不能再继续创作，或者是创作质量下降，那么他的这17幅画升值的速度就会更快。赛蒙一定是这么认为的，所以我们坚决不能让这些画被偷运出境。从现在开始，我们不仅要找到赛蒙，还要盯死他，24小时不留死角。恭喜陈总中标，青港最后一个王牌房地产项目被您拿到手了啊！陈总，以后你就是青港地产业的这个了，一定要多多提醒我。大家就别往我脸上贴金了。为了能够保证晨光广场这个项目顺利完成，少不了麻烦大家啊！众人拾柴火焰高，有钱大家一起挣。谢谢。陈总，尚总，请留步。尚总，陈总好手段，还有什么指教的吗？指教不敢当，刚才这个结果啊，我也没有想到，侥幸取胜。侥幸？是，我倒觉得你是胜券在握。尚总，我们是民间小船，怎么能跟上元集团这种国企中长巨轮相提并论？您做的都是大项目，我今后方方面面要多多向您请教。陈曲鸾，你自己干的事心里最清楚。匿名举报，你能不能像个男人一样实名举报啊？为什么要给我留条活路？你我都知道，作为国企老总，
你只要是在生活作风问题上检举我，就一定能扳倒我。至于证据嘛，你编得出来。上所，您这话什么意思呀？您这是误会我了，我不是这种人，我是真心实意的想向您请教，也是真心实意的想跟您合作。这些话呀，你晚上对着镜子再说一遍，你看你自己相信吗？我告诉你，上元集团今后就算是没有项目可接，哪怕是倒闭了，我都不会跟你陈启伦合作的。进来。你休息啊？不想一直躺着，人都躺傻了。楚厅长，找我有事儿吗？我们掌握了一些新的情况，我本来想等你好一点再告诉你。是关于 Simon 的吧？你怎么知道？从我受伤之后，他只来看了我一次。我相信墨菲定律，如果事情要变坏的话，不管这可能有多小，总会发生的。这个你先看一下。我们查到，他在国外已经结过婚，就是和照片上这个女人。他之前给我们展示的那个视频里，你烧掉的那些画，应该都是赝品。这幅真迹已经被运送到国外了。老板好，老板好。到底为什么要学拳？我每天回家的时候，总觉得有人跟着我，我得保护我自己。骗谁呢？你每天都是开车回家，直接就进地库了，谁跟着你啊？那我也得防着，外面坏男人太多了。师傅，你就告诉我，如果遇到坏人，打哪最关键？遇到坏人，找我。用力，动起来，动起来！你一定觉得我很可笑吧？没有。从一个骗子的怀抱投入到另外一个骗子的怀抱里，这不可笑吗？坚强一点。周医生说，伤愈以后，是有人可以重新拿起画笔的。我相信你也可以。谢谢你接受我的偏执。
楚厅长，能帮我一个忙吗？你说。不要让那个人把我的画带到国外去。夫人，你怎么还不走啊？马上。喂，美美。您好，请问是欧金信贷公司吗？是啊，有事吗？我叫周小雨，我想跟您咨询一下贷款的事情。喂，楚厅长，Simon肯定要把画运走。人在哪？青港2号货运码头。从外包装的大小看，我怀疑是眼底剩下的那些画。盯住，不要打草惊蛇。明白。老公，你干嘛呢？怎么昨天都没给我打视频？是不是那疯婆子看得紧呢？这几天哪有时间打视频啊？我让你们马来西亚那边的画商问了没有？问了，我跟他们说眼底手废了，以后可能都画不了了。他们都说这是天意啊，说如果这样的话，咱们手上这批画一定能升值。今天我先找条船去泰国，这几天就不联系了。你在家等画，保护好我们的后半辈子。你放心，一定注意安全啊！我等你哦。知道了。光头，来吧哥，等一下哥这个。是这么急，三主啊？能不急吗？我画廊被封了，我现在马上要走，你的船什么时候能发？有钱随时啊。我给你的钱还不够吗？您给我的是下个月，提前了，这不得加点吗？加多少？1万。行，现在转给你。三明哥，别急，1万美金。你这不是落井下石吗，光头？那您找别人啊？哎，听我说，我现在手上只有5万人民币，这样，你把我和画安全送到马来西亚，我再给你剩下的，好不好？只要钱到位，什么都 OK， 没问题。好，现在给你转，来。Simon， 我们现在要对严迪离婚财产分割案进行强制执行，请你配合。搞错了吧？我不是你们的被执行人，你们的被执行人叫严迪。你用赝品欺骗了严迪，让他误以为他的画作被烧了，实际上你保存了他的画作。现在我们要对你的物品进行扣押。只是几幅复制品而已，我就是想留个念想，这也违法吗 ？Simon， 你与严迪签订的作品转让合同，根据民法典第151条，一方利用对方处于危困状态、缺乏判断能力等情形，致使民事法律行为成立时显失公平的，受损害方有权请求人民法院或者仲裁机构予以撤销。严迪已经向本院提起撤销之诉，并申请财产保全。这是财产保全裁定书。另外，你曾对严迪做出将其作品所拍得款项用于培养与捐献教育机构的承诺，并无实际行为。你用欺骗手段占有他人巨额财产，涉嫌犯罪，现需将你移交公安机关。
这怎么能是欺骗呢？严迪，他是自愿把这些画送给我。你们怎么能曲解一个艺术家的胸怀、思想和爱呢？你们这是玷污艺术。你在这里狡辩没有任何意义，法院会给你个公正的结果，你别走。法官，他的事我不知道，我这是个运货的，正经商人。请你配合我们调查，有话回法院说。少军，带人。是，走吧。有人堵他！快开！真的给我找事儿！下手！兄弟们，下！现在 Simon 的案子已经移交给公安了，公安正在对 Simon 走私与诈骗的行为进行调查。目前除了外流到马来西亚槟榔屿的那幅落日，我们已经追回了剩下的17幅画。我们呢也与严迪本人进行了沟通，由于他当时的赠与行为受到了 Simon 的欺骗，所以他也在走法律程序，追回这17幅画。如果一切顺利的话，我们就能让这17幅画尽快走入法拍程序。那石健康的钱很快就能还上了。我最不愿意看到的就是这一幕。严迪现在已经什么都没有了，就剩这17幅画了。这17幅画对他来讲就像是他的孩子一样，现在让他把孩子卖了，这太残忍了。我同意严阳说的。严迪的手已经伤成这样了，我们不能再让他的心受伤。别忘了，还有个艺术基金会，这也是Simon欺骗严迪的一部分。沈处长，陈总好啊！我这儿啊得了瓶好酒，想跟沈处长共享，你有时间吗？陈总的佳酿一定不是凡品啊！那这样，我跟李总过去接你。要不就到我这儿来小聚吧，我把位置发给你们。好，一会儿见。沈四方一会儿给你发位置，咱们去他那儿。尚总，秦女士来了。尚总您好。秦女士，你好。幸会。幸会。来，请坐。这一直呢就想找机会来拜访你，这是我的一点心意。
当做是见面礼吧。秦女士太客气了，哎，坐。您打开看看，看喜不喜欢？好，谢谢啊。其实啊，咱们都是吴主任的朋友，不用这么客气，有什么话呀，直接说。听说尚总对上本书颇有研究，这部《增补华医通商考》，我觉得送给您特别合适。只是要说声抱歉，我原本是想送你原版的，但在寻找的过程中，发现被有心人捷足先登了。是陈启伦这个沽名钓誉之辈吧？看来今天秦女士是有备而来呀！啊，您是名人，我不说暗话。晨光广场招标的事儿，我听说了。在这之前，我也和陈启伦打过交道，我有个项目也被他吞了。开发晨光广场没那么容易，昌盛村就是他最大的障碍。陈总，陈处长，哎，闹中取静啊！没想到青岛还有这么一出世外桃源啊！哎，托先人的福，这是我们家祖产，曾祖的时候修的。哦，那我就不奇怪沈处长的雅号了。啊，家学源远流长啊！哎呀，就我这点学问呀，都愧对先祖。但我家祖上真有中过进士。啊，看这房子的门头就是有讲究的。原来家里出过贵人。哎呀，陈总过奖了。来，陈总、李总，请。请来，请来。1949年麦克菲尔，这是苏格兰政府送给我国70周年华诞的国礼。19年的拍卖价格是23万，现在怎么也得翻一番了吧？钱不重要，关键是难得。这我可不敢喝。啊，不喝咱摆着。品酒是雅，藏酒也是雅。这太贵重了，我真的不能收啊。哎，沈处长，这个酒啊是拿来庆功的。我知道，启伦集团之所以能够中标，完全是依靠沈处长的鼎力帮忙。我不是不懂事儿的人。有这么一句话，过河不忘搭桥人。今后看到这瓶酒，您就看到了我陈启伦的诚意。严重了，陈总严重了。我们对于7家投标单位的态度是一致的。启伦集团的标书博采众长，既实事求是，在细节上令人信服。难得的是，富有激情，在宏观上还有大格局，所以启伦集团中标，情理之中啊。来的路上，陈总说了，醋打哪儿酸，盐打哪儿咸，永远不能忘。沈处长怎么对待我们，我们都记住了。报答不能放在嘴上，一定放在心里。所以以后沈处长有什么需要的话，我们启伦集团一定全力以赴。李总说的这话，我有点受不住啊。李总啊，这番话打了一路草，但是确实表明了我们的心意。沈处长，在我们心里，您不但是领导，更是朋友，是那种可以交心、过命的朋友。过2天啊，还有点事要麻烦你，沈处长，你一定要帮忙。什么事啊？著名山水画家简志柔的儿子找到我说，清理他父亲遗物的时候，
发现了2幅古画，不知道是真是假，想找个名家看一看，鉴定一下。那我一想，这个事儿那肯定非沈处长莫属啊。不敢不敢，我最近倒真是在研究画，可是也得分是哪个朝代的。你像我对明清的画啊，还是有一些心得的。您看，这不还是得找您吗？对了，沈总，千万别以为中了标就万事大吉了。晨光广场的项目，市里2次推没有推动，你知道卡在什么地方了吗？卡在什么地方？长生村。长生村，我听说这个地方是庙小妖风大，值钱王八多。你虽然拿着尚方宝剑，但是也要深入调查，掌握第一手的情况，这太重要了。县官不如县官，这是第2关。明白。关关难过，关关得过。我们不会让沈处长失望的。严老师已经在楼上画室等你们了。严迪，楚厅长，石健康那边已经答应把补偿金额从500万降到300万了。这个钱我一定会还上的。只是我不想卖我的画，这些画就像我的孩子一样。我现在明白了，只有我的画是真实的，其他所有的一切都是假的。我们今天也是为了这个来的。Simon 之前那个基金会，我们已经查清楚了，是以你的名义设立的。他现在已经被捕了，你可以向董事会提出财务清盘，追回部分财产。那我还用卖我的画吗？我们已经帮你算过了，追回的财产完全够你还款了。楚厅长，谢谢你，谢谢你们。露露，露露公主，哎，我看华彩美食店新开了一个跳脚牛肉，看着棒极了。咱下回团队聚餐就定这儿吧。露露，想什么呢你？什么事儿？行，算我白说。哎，这什么情况？你没发现吗？他最近情绪不对。怎么了？昨天我跟他去吃饭，他居然没开发票，而且还把饭钱给算错了。这要在以前绝对不会发生。把饭钱给算错了。他这种情绪什么时候开始啊？从他跟我学打拳开始，我就觉得他不太正常。这不挺正常的吗？是不是有点神经过敏了你？你懂什么呀？我是女人，我知道露露在想什么。不正常。不，就这上面，我改了2个地方，麻烦你帮我复印一下。嗯，好的，齐爸爸。谢谢啊。
司令，哎，你下班的时候通知我一下。啊，行。哎，有什么事吗？我跟你一起去看看你姑妈。这也太隆重了吧！你跟我一起？对啊，就咱俩。使不得，使不得。你来我们执行2天轮岗，我也不能把你当临时工对待啊。我这有点受宠若惊了呀，还是别了吧。你不是执行过我姑妈吗？我姑妈这个人呢，爱憎分明的，她记仇。有思想准备，哎，你少啰嗦。我去看你姑妈是周局的要求，也是代表组织。哦，是这样。那谢谢组织的关心，我这心里啊，乐乎乎的。这胆儿真大。要去哪儿啊？你真逗！下班了我能去哪？回家呀。下班回家还得涂口红啊？打扮成这样，是要去见男朋友？你别开玩笑了，我什么时候有男朋友啦？那你是去见他们？我说的没错吧？你怎么知道？林梦秋案之后，你就变得很反常，还找我学打拳。另外，你在更衣室里打电话，我都听见了。冬冬，你怎么还不走啊？马上。您好，请问是欧金信贷公司吗？我叫周小雨，我想跟您咨询一下贷款的事情。我今年20岁，我是青岛市财经学院经管系大3的学生。你要去找他们贷款，所以我就在想，这几天你应该会去找他。邪恶的、虚伪的、卑鄙的、懦弱的、复杂着。迷茫着，踉跄着，孤独的徘徊的，无语着。伦理的、道德的、消失的，寂寞的蔓延着。久违的、失语的、热闹的、不安的，憧憬着。落水的、抢救的、奖励的、无力的，躲避着。逃跑的，安静着，吵闹着，混沌着，崩溃着。阴暗的，黑暗的，破坏着，都无力面对。勇敢的、坚定的、坚毅的，守护的人啊，奋力的、无畏的、坚韧的，摆着不挠，照亮你和我。邪恶的、虚伪的、卑鄙的、懦弱的，复杂着。伦理的、道德的、消失的、寂寞的，蔓延着。阴暗的、黑暗的，破坏着，都无法抵挡。勇敢的、坚定的、高尚的、守护的人啊，奋力的、无畏的、前行着、摆着不挠，照亮你